这个要难。这个不是啥子东西？当然，搞到这东西把那个锄头把子敲下，不然放不进来。
现在已经把需要用的工具全部都拿上来放在这里了。跑了个来回几百公里，就是为了把这上面用的工具回老家给搬回来。搬上来在这上面用就方便很多了，因为它这个地方的工具我们用起来是不顺手，因为不熟悉嘛。然后用家里面的工具的话就会顺手很多了。那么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